大家注意！阿高的新节目要开始啊！有好听又袂超甜的囡仔歌。百个水的鱼，白凉丝，车本金，红色伽马色。好看又趣味的囡仔歌。来，我靠，互你看。哎呀，敢若是呢，袂用一啦。还阁有看囡仔洗饲啊，去公园扫园啊，会讲着什么台语咧？我们伤济啊，阮台袂落，需要地啊，需要地啊。我讲，咱手入无按，较刷骹。你嘛有两个耳朵、耳啊，两个目睭。上重要的是我本人阿高会伫这个新节目甲大家见面咯。6月18礼拜早10点，公视台语台，咿呀咿呀哟。